蜂蜜柠檬的五香秘制豆干，小鱼干辣椒酱，酸辣鸡爪，非常好喝的蜂蜜柠檬汁，五香秘制豆干，小鱼干辣椒酱，酸辣鸡爪，小鱼干辣椒酱，蜂蜜柠檬，酸辣鸡爪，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小鱼干辣椒酱，不该让自己靠得太近，非常好喝的蜂蜜柠檬汁，怕我没什么能够给你，小鱼干辣椒酱，好吃的五香秘制豆干，非常好喝的蜂蜜柠檬汁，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的五香秘制豆干，酸辣鸡爪，也许有点会情不自禁，小鱼干辣椒酱，想念只让自己哭了，酸辣鸡爪，蜂蜜柠檬。今天我要分享一款好吃到爆的酸辣鸡爪，蒜香味十足，清爽不油腻，吃起来的肉质非常 Q 弹。我个人的话呢是非常喜欢吃辣的，喜欢吃辣的话呢可以试一下哦。有没有像我一样特别爱啃鸡爪的朋友呢？吃上一口根本就停不下来的，有没有流口水呢？想吃的话呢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哦。